看懂这个故事的人不可能会缺钱，挣钱的逻辑都在这个故事里面。有三个贫穷的人，理发师、裁缝和鞋匠。清晨起来，店铺开张，但是他们三个人的小店却生意冷清，因为顾客们看到他们凌乱的头发、脏乎乎的皮鞋，还有破了洞的衣服，觉得很邋遢，于是连进来坐一下都不肯。三个人各自蹲在门前发愁，各自心想，手里只剩下两块钱，晚上一家老小的伙食费都不够，怎么办？还是理发师聪明，他先拿出一块钱到了裁缝铺，把衣服铺好烫平，再拿出一块钱到了鞋匠那里，把鞋子擦得锃亮。收拾完毕，顾客们看到这么精神抖擞并且干净的小伙子，都来这里剪发。虽然他花了两元钱，但是开张营业了。裁缝看到后十分羡慕，于是裁缝先到理发师那里花了一元钱理发，然后去鞋匠那里又花了一元钱把皮鞋擦亮。顾客们也陆续的上门了，鞋匠也如法炮制，先去理发师那里花了一元钱把头发收拾整洁，又到裁缝铺花了一元钱补好破衣服，终于顾客也来光顾了。傍晚时分，三个人凑在一起聊天，发现每个人手里都有五元钱，但是新顾客只来了三位，这是怎么回事呢？三个人左思右想，突然间明白了，每个人原本手里的两元钱在三个人之间转了一圈后又回到各自的口袋里。现金是要流通才能产生价值，所以你花的每一分钱都必须有价值。财富的重新分配需要现金流在保持持续循环的基础上向资本密集的地方流去，你只有通过合理的运作手段才能不断地让现金流向你的方向流去。